好，各位粉丝们，我是修手机的一个啊。首先非常感谢云南曲靖粉丝机修的威我X20啊，这个手机比较老了啊，它这个什么故障，我们先看一下，这屏幕就知道了啊。它这个重摔机啊，重摔机，然后壳啊，它的壳这里的摔断了啊，还有点弯啊。然后现在更换的是整套原装屏啊，都换原装的啊。我们可以看到啊，非常的完美啊。现在这原装屏的手感非常好啊，然后显示效果啊非常棒啊。我们测试一下触摸，这个因为不知道密码啊，我们在这里看一下啊，看一下这个显示效果非常清晰啊，亮丽，画面非常亮啊。因为它这个密码，我想一下啊1395957。哦，对了，好，我们测试触摸啊，可以看到拿个图标随便划啊。这个就是纯原装的屏幕啊，不是那种压牌的什么的。哎呀，那些市面上用来忽悠人的啊，真的完美啊。然后又更换了一个品牌电池啊，维修老的品牌电池X20，太完美了啊，清晰度太高了，我太喜欢了，像个新手机一样的啊。跟新的一样，一模没什么区别。好，感谢这个曲靖老铁机修，双击关注啊！要修手机的啊，想怎么修都可以啊，只要钱到位，想修成新的都可以啊。双击关注666。啊，最后再说明一点啊，我这里换的屏幕啊，你们出到什么价位的，或者什么，我都会拿什么样的屏幕给你们换啊，不会说你们出到原装的我都拿个不是原装的或者组装的啊，那些从来不忽悠人，诚信第一啊，这就是我一格修手机的一个原则啊，感谢大家支持。